来教各位一个大前期就可以开始快速逃课的方式。而且既然你天命人已经拥有6根清净了哦，又有完整的大圣记忆哦，回去就是花果山当王啊！怎么不可以召唤你的胡子胡孙呢？胡子胡孙来压死亡的哦。这个逃课方式有几个前置东西。首先，你身外身法一定要学到哦，这招一定要学到。你的所有的胡子胡孙分身。然后巨型疝气一定要有，棍法的话要立棍，立棍你要学到这一排风云转，按 S 再按 Y 那个风云转，这招要学到。先按一下巨型疝气哦，先按一下巨型，先按完马上接轻攻击一下，然后等一下接风云斩，先巨型轻攻击，哎呦进。哦，这样转会发现你，哦，还可以，没事，可以了，好了，可以了，你现在可以无限召唤胡子胡孙了。如果大前期啊，你真的打一只王，打了几个小时都没过，就用这一招，胡子胡孙来压死亡，用胡子胡孙来快速逃课。哦，现在可以无限召唤了。好，再一次哦。巨型如果是 S80 的手法，就是 RT 加 Y 啊。然后轻攻击是 X， 先下巨型，再下轻攻击，然后马上接风云转。风云转就是先轻攻击，再按一下重攻击，这样。好，先巨型，按一下轻攻击，然后再按风云转。在还没落地之前，再按一下巨型，你会发现你蓝魔扣到光了以后就无限哦，都不会掉，都没，就是无限可以一直用法术了。压死快速逃课，带胡子无孙来逃课。祸事了！但电脑里配备要不错哦，建议搭配黄色小妖。早早放下兵器。超赞！
起，饶你一死。
识相点儿，我家大王爷爷神通广大。不知深浅的这么往前硬闯，只怕得吃大苦头。我且把你变为一只金蝉，你可顺着前面的火光探一探这山中的虚实。小庙还有诸多神奇妙用，日后你自会明白。
把这里翻个底儿朝天。